观众朋友们好，现在是美国东部时间10月14日，这里是华尔街电视华尔街网报。现在您看到的是华尔街网报当日节目第1期，我们继续为您带来有关中国以及世界的最新消息。如果喜欢，请记得为节目点赞，并选择订阅我们的频道。今天首先要为您关注到的是来自中央社的有关消息。习近平今天在深圳经济特区成立40周年大会上表示，中央决定以特区建立40周年为契机，支持深圳实施综合改革试点，赋予深圳更多的改革自主权，并推出多项改革举措和授权。在讲话中，习近平回顾深圳特区历史，不点名地指自己的父亲，时任中共广东省委第1书记习仲勋对深圳特区的贡献。他说，广东省委负责人向中央领导同志提出办出口加工区，推进改革开放的建议，但是这里他没有直接说这个人就是习仲勋，只说是省委负责人。根据中国中央电视台的直播画面，习近平在大会上讲话大概52分钟，但是在倒数7分多钟的时候，习近平突然接连咳嗽，而且持续的时间颇久，引起台下不少与会者注意。央视为此连忙切入其他画面，但是在剩下的时间里，习近平咳嗽并未缓解，而且频频喝水。习近平上午在深圳出席这场大会，这是他这一次前往广东视察行程的重头戏，被外界赋予了不少解读以及联想。但是在这一场长篇讲话中，习近平除了宣布赋予深圳更多改革自主权，以延伸深圳的改革精神外，特地强调融合港澳，推动粤港澳3地经济运行衔接。他表示，当前中国改革到了新的历史关头，推进改革的复杂程度、敏感程度、艰巨程度不亚于40年前，必须要以更大的政治智慧和勇气，同时也要坚持摸着石头过河和加强顶层设计相结合，深化重要领域和关键环节的改革，更加注重改革的系统性、整体性、协同性，还有综合效能。习近平说，中央决定以特区建成40周年为契机，支持深圳实施综合改革试点，以清单批量授权方式，赋予深圳在重要领域和关键环节上改革更多自主权。一揽子推出27条改革举措，还有40条首批授权事项。深圳特区一定要扛起责任，努力在重要领域推出重大改革，形成一批可复制、可推广的重大制度创新成果。再为您关注到的是美国政治有关的消息。根据来自《纽约邮报》的报道，副总统拜登的儿子亨特将他介绍给了一家乌克兰能源公司的高级官员，该公司因解雇一位正在调查该公司的检察官而成为争议焦点。该邮件援引了一封据说是来自亨特·拜登的电子邮件。根据《纽约邮报》的报道，在2015年4月的一封电子邮件中，这一家叫做布里斯马公司的董事会顾问波扎尔斯基感谢亨特·拜登邀请他去华盛顿，并给了一个与你父亲见面的机会。大概1年后，时任副总统的儿子加入该公司。根据报道，2014年5月的一封邮件还显示，波扎尔斯基向亨特·拜登征求意见，了解你可以利用你的影响力来争取利益的方式。纽约邮报声称，这一封通讯与过去拜登的一个说法相矛盾，就是他从来没有和他的儿子谈及他的商业交易。但是这一封信并没有详细说明会面的范围，也没有说拜登是否和儿子谈过此事，也没有说拜登是否真的见到了布里斯马的顾问波扎尔斯基。彭博新闻社还没有独立核实这些邮件的真实性，而拜登的竞选团队也没有立即回应置评请求。美国总统川普指控拜登在乌克兰的行动是为了让他的儿子亨特受益，他在乌克兰推动解雇该国的检察长，但是这样的说法已经被媒体广泛驳斥。在推动解雇这一位叫做肖金的检察长的过程中，拜登是与美国官方外交政策还有其他盟国一致行动的，他们一般认为肖金是腐败的。有一位前乌克兰官员在2019年5月告诉彭博新闻社，虽然肖金一直在调查亨特·拜登所在的乌克兰能源公司布里斯马，但是副总统在2016年初推动肖金下台时，这项调查已经处于休眠状态。2014年到2015年，乌克兰检察官已经搁置了这件事情。这一位叫做维塔利·斯卡特的人在接受采访时这样表示，他说，美国没有施压结束对于布里斯马的调查。
2位参议院共和党委员会主席在上个月试图重新启动围绕亨特·拜登在乌克兰交易的指控，他们的报告几乎没有新的突破，发现他在董事会的角色使得国务院官员处于尴尬的境地。他们的调查结果没有披露对政策的影响，也没有证明错误行为。根据纽约邮报的报道，恢复的数据是来自2019年4月特拉华州附近一家维修店的废弃笔记本电脑和硬盘。报道表示，店主说他提醒了 FBI， 而特拉华州联邦法院给邮报的传票照片显示，这一家电脑还有硬盘都是在12月被联邦特工没收的。根据报道，川普总统的前顾问班农在9月底披露了硬盘的存在，而川普总统的私人律师朱利安尼在周日向纽约邮报提供了硬盘的副本。邮件的出现带有2016年川普竞选活动推动的围绕当时民主党参选人希拉里·克林顿邮件争议的回音。现在有关于拜登儿子的报道还没有其他媒体做出更多证实。而再要为您关注到的是跟中国影响力有关的消息，法国的一家博物馆以中国政府干涉为由，推迟了有关于蒙古皇帝成吉思汗的展览，并指责中国政府试图改写历史。位于法国西部城市南特的布列塔尼城堡历史博物馆表示，他将把有关这一位13世纪令人生畏的领袖的展览推迟至少3年。该博物馆馆长表示，我们做出了停止展出的决定，以我们所捍卫的人民、科学还有道德价值的名义。他说，中国当局要求从展览中删除某些词语，包括成吉思汗帝国和蒙古。随后，中国方面还要求对展览手册还有相关的地图和展出图拥有修改权。争吵之际，正值中国政府加强对蒙古族的歧视，现在有许多人居住在北方的内蒙古省。该展览是与中国呼和浩特的内蒙古博物馆合作策划的，但是法国的南特博物馆表示，中国文物局向博物馆方面施压，要求修改原计划，主要是包括有偏见的改写蒙古文化，以支持新的民族叙事的内容，导致双方出现了紧张关系。博物馆将这样的说法是变成了审查制度，并说这凸显了中国政府对蒙古少数民族的立场显得越来越强硬。现在，中国驻巴黎的领事馆还没有立即要求回复请求。而再要为您关注到的是跟香港有关的消息。香港现在又出现了初步确诊病例，包括香港管弦乐团的一位乐师，他在11月出现了发烧症状，此前曾经参与音乐会演出，而当时香港特首林郑月娥也到场欣赏。初步确诊的这一位患者是35岁的管乐团乐师，在10月9日和10日曾经参与乐团在文化中心音乐厅的演出，在11日开始发烧，到医院接受治疗后初步确诊。当时同台演出的有90多位乐师，均已被卫生部门列为密切接触者，正在安排检疫，而林郑月娥当时也在场欣赏表演，并未接触乐师。此外，当时的文化中心进行了防疫措施，但是中心的音乐厅仍然暂停开放14天。而这样的消息也引起了很多关注，因为林郑月娥现在正在广东与习近平进行会面，而如果林郑月娥被列为危险人群，与习近平会面时，想必要采取更多的防御措施。好了，以上就是本期的华尔街电视、华尔街网报的主要内容，希望你喜欢，并继续关注华尔街电视的其他节目。观众朋友们好，现在是美国东部时间10月14日，这里是华尔街电视、华尔街网报。现在我们继续为您带来有关中国以及世界的最新消息。如果喜欢节目，请记得为节目点赞，并且选择订阅华尔街电视频道，接受通知，这样就可以在节目发布的第一时间获得提醒了。现在您看到的是华尔街网报今天第2期节目。首先为您关注到的是跟美国针对香港以及北京官员的制裁有关的消息。根据路透社看到的美国国务院向国会提交的关于香港问题的报告，其中列举了10位因为中国打压而受到制裁的个人，其中包括香港的特首林郑月娥。再要为您关注到的是跟中国留学生有关的消息。美中经济与安全审查委员会最新发布报告，研究了中国政府为利用在美国和其他先进国家的大学学习 STEM 领域的中国学生和学者的专业知识而制定的计划以及激励措施的生态系统。这个生态系统利用中国研究人员在国外获得的科技知识，使得中国的商业和国防部门受益。
其中表示，这些研究很多是基础性的，但是两国都认识到了其战略价值和潜力。中国的计划旨在鼓励其首先在中国进行商业化或者是应用，从而剥夺了在美国在开发这种技术方面的先发优势。尽管在许多情况下，美国首先资助了这一类研究，但是中国的活动仍然给美国带来了令人担忧的经济和国家安全影响。长期以来，中国领导人一直将先进的科学技术视为中国全面发展的关键国家权力，并试图通过合法和非法手段从美国等发达国家获得国家权力。自从20世纪90年代以来，中国政府已经建立了一个庞大的生态系统，包括各种计划、激励机制来吸引和利用中国学生和学者在国外获得的科技成果。这个生态系统赞助有前途的中国学生和学者在美国和其他外国大学学习，鼓励他们长期回国，并利用跨国组织将留在国外的学生和学者的科技知识带回中国大陆。这个生态系统的目的是利用美国大学的资源，为北京提供赢得与美国国家竞争所需的技术和人才。与北京科技转移生态系统相关的许多项目，包括留学奖学金、人才招聘计划和创业实习基地，通过收集特定的技术，提高了人民解放军的能力，为中国的军民融合战略做出了贡献，并且推进了中国共产党的目标。在美国的中国学生和研究学者总体人数已经从2006到2007学年的大概6.8万人，急剧上升到了2020年1月的37万人。而这样的趋势是由于中国的现代化政策，并且因为美国政策决定和高效利益而得到加强的。在2008年的金融危机之后，现在大学的收入来源更加多样化。这些在美国的中国学生中，有大概13万人正在攻读科学、技术、工程和数学的有关学位。中国学者占到在美留学生总数的1/3，尽管为学术界和美国经济做出了重大贡献，而大多数中国学生和来美的学者也从事合法学术活动，是美国在世界影响力的基础。然而，少数规模不确定的人参与了中国技术转让机构，并且支持了与美国国家安全利益相悖的系统。在被标记为技术风险的签证申请中，最终被拒绝的不到5%。参与甄别非法技术转让的美国机构一直在努力解决分析短缺和大量积压技术风险转让评估有可能产生的问题。此外，机构间对敏感技术可能转让的担忧，并不总是拒绝申请的法律依据。同时，美国法律没有考虑到中国技术获取的全球性和日益一体化的性质，或向其科技知识合法转让优先的转变。美国政府积极寻求获得被认为是基本的科学知识、技术工业和专长，而它可能会被用于商业和科学以及军事应用。美国的法律潜在允许这种转让，这是以过时的假设为基础的，这些假设没有考虑到现实的法律问题。而中国政府的科技获取和利用生态范围和力度都在不断加大，有关对美国的影响也不断加剧。当在美国大学受到训练的中国学生和学者回国将他们在海外开发的研究成果商业化，而本来会雇佣他们的美国公司就失去了先发制人的机会，而资助了他们的美国机构，包括美国纳税人，则是被剥夺了他们的投资回报。更令人担忧的是，由于北京颁布的战略是军民融合，并规定有技术专长的人要为国家事业服务、年轻化，国家下属机构很有可能吸收利用这些专业知识来提高中国的军事水平和能力，并且促进共产党的利益。再要为您关注到的则是跟美国政治有关的消息。在今天，美国总统川普说，如果他赢得了第2个任期，是否留下司法部长巴尔，这是不予置评的事情。在周3播出的凯利报告中，川普总统在接受电视台专访时表示，现在确定是请巴尔回来，还是挖掘其他人来担任司法部长，为时尚早。在周3早些时候，有报道说，对奥巴马政府揭开作为通俄门调查一部分的川普总统竞选成员被监控的名单的调查，没有发现任何不法行为。而川普对此表示不满意，他说，我没有评论，不能对此发表评论，现在还为时过早，我对掌握的证据不满意，我可以告诉你我不满意。而华盛顿邮报报道则表示，美国司法部长巴尔没有找到有关揭发不法行为的证据，而川普总统说这个结论是耻辱。他说，我认为这是很荒谬的，这真的是一种耻辱，这是一件可怕的事情，他们被允许逃脱，不被起诉，我不得不带着这些去参加选举，但是共和党人非常棒，我认为奥巴马政府太糟糕了，他们罪大恶极。
巴尔的调查是美国康涅狄格州的检察官达勒姆领导的更大调查的一部分，他正在研究始于奥巴马政府的俄罗斯调查的起源。川普总统接受采访将在美国东部时间周三晚上整点播出，并在美国东部时间晚上10点进行重播。最后再要为您关注到的是美国国务卿蓬佩奥针对中国方面的最新表态。蓬佩奥在国务院的例行记者会上表示，我想我们的问题涉及到了我们从中共那里的核心挑战，一贯侵犯自己人民最基本最根本的人权，这就是共产党一贯的历史，这也是川普总统指示我们大家要努力的方向。当中国的每一个公民面对中共进行的这一些大规模的侵犯人权的行为时，我们要尽可能的维护他们的自由，尽可能的维护他们的尊严。不管是新疆在那里发生的事情，还是西藏，我们今天已经谈到了这一点。不管是在内蒙古，即使是内蒙古人，他们单纯的渴望自由的生活，行使他们自己对自由和人的尊严的理解。在每一个地方，在香港，我们只是对共产党提出要求，我们对每一个国家的要求是维护他们公民的基本自由、人的尊严和宗教自由。我们将竭尽全力在全世界建立一个联盟，与我们一起认识到这一点的重要性，并在中国共产党行为不符合人类基本自由时，努力让他们付出代价。最后再要为您带来的是来自彭博社的独家报道。美国国务院表示，现在已经提出了有关申请，这是让川普政府把中国的蚂蚁集团放入贸易黑名单。现在有关于黑名单的具体内容和具体限制还没有得到进一步的说法。好了，以上就是本期的华尔街电视、华尔街网报的全部内容，希望你喜欢并继续关注华尔街电视的其他节目。观众朋友们好，现在是美国东部时间10月14日，现在您看到的是华尔街电视、华尔街网报当日第3期节目。现在我们继续为您带来有关中国以及世界的最新消息。首先为您关注到的是美国时政方面的内容。今天，美国第一夫人发声明，并且首次披露她的儿子巴朗曾经也被确诊阳性。他在这一份声明中写道：2周前，我收到了我们和世界上许多美国人已经收到的诊断结果。在针对 COVID 的检测呈阳性，更糟糕的是，我的丈夫也是我们国家的最高统帅，也收到了同样的消息。我们自然而然地想到了我们的儿子，让我们感到非常欣慰的是，他的检测结果是阴性的，就像过去几个月许多父母所想的那样。我不禁想到，明天或者是第2天怎么样？结果我的担心成真了。当他再次接受测试时，结果是阳性。幸好他是个坚强的少年，没有表现出任何症状。从某种程度上来说，我很高兴我们3个人同时经历了这件事情，这样我们就可以相互照顾，共度时光。此后他的检测结果是阴性。我是非常幸运的，因为我的诊断只带着最小的症状来，尽管他们一下子袭击了我，而且在之后的日子里似乎是过山车般的症状。我经历了身体疼痛、咳嗽和头痛，大部分时间感到非常疲惫。在用药方面，我选择了更自然的路线，更多的选择了维生素和健康食品。我们身边有很多很好的护理人员，我将永远感谢康利医生和他的团队为我们提供的医疗服务和专业的诊断。对于我来讲，这是一种陌生的感觉。我是一个病人，而不是一个试图鼓励我们国家保持健康和安全的人。现在是被我照顾并且获得 COVID 能做所有事情的第一手经验。作为患者，作为受益于如此多医疗支持的人，我发现自己对各地的护理人员和急救人员更加充满感激和敬畏。对于一直以来照顾我们一家的医护人员还有管理人员，感谢你们是说不完的。病后的康复给了我们很多时间来反思。当我的丈夫被带到沃尔特里德医院来作为防御措施的一部分时，我花了很多时间来反思我的家庭。我还想到了我国各地成千上万的人，他们受到了这种疾病的影响。这种疾病毫无歧视地感染了人们。我们正处在一个前所未有的时代，随着大选的快速临近，我们很容易陷入如此多的负面能量之中。想到我在我们国家和世界上所遇到的事情，我发现如果仔细寻找，就会发现存在的善良和同情心，这也让我很高兴。我们的国家已经克服了许多困难和逆境，我希望 COVID 将成为我们克服的另外一个障碍，我们将能够告诉子孙后代，我们战胜了它，并在这个过程中有所学习。我鼓励大家继续过健康的生活。均衡的饮食、新鲜的空气和维生素对于我们保持身体健康至关重要。
为了你完整的健康，同情心和谦逊对于保持我们的心灵强大同样重要。对于我个人而言，我康复过程中影响最大的部分是有机会反思许多事情，家庭、友谊、工作，以及忠于自己的身份。我很高兴地报告，我现在检测结果是阴性，我希望可以尽快恢复工作。除了这个好消息，我还想让大家知道，我明白我的家人是多么的幸运，能够得到我们的照顾。如果你生病了，如果你有亲人生病了，我每天都在想念你。我为我们的国家祈祷，也为每一个正在与疫情做斗争的人祈祷。感谢每个人伸出援助之手，提供你们的祝愿和祈祷，为我们的家庭。而值得关注的是，此前外界并没有传出巴朗感染阳性的消息，而这样的信息是在第一夫人的这篇声明中首次得到披露的，这也引起了有关于白宫为什么对外界不够透明的有关质疑。而再要为您关注到的是跟 TikTok 有关的消息，美国的一家上诉法院在周三同意快速处理司法部对一项裁决的上诉，该裁决阻止政府从美国应用商店禁止新的 TikTok 的下载。美国华盛顿地区法官尼克尔斯在9月27日发布禁令，禁止美国商务部下令苹果公司还有谷歌应用商店删除这款中资短视频分享应用供新用户下载。而华盛顿的美国上诉法院则表示，所有的案情将在11月12日之前提交，随后将进行口头辩论，而政府的开庭辩护状将于本周五提交。拥有 TikTok 的中国字节跳动一直面临着出售这款热门应用的压力。白宫方面认为 TikTok 构成了国家安全问题，因为收集到1亿使用该应用的美国人的个人数据可能会被中国政府获得，而任何的交易还需要经过美国政府的美国外国投资委员会的审查。根据知情人士透露，预计在大选前不会达成任何最终协议。而此前，福克斯商业新闻已经报道说，美国政府已经把 TikTok 的问题放在次要位置。沃尔玛和甲骨文已经入股一家新公司的谈判现在正在进行中，而这样的一家公司将负责监督美国的业务。该交易的关键条款包括谁将拥有多数所有权还存在争议。字节跳动方面表示，任何的交易都需要得到中国方面的批准。现在的计划是在11月4日举行听证会，讨论是否允许美国政府禁止与 TikTok 进程交易，还警告表示，这些交易将有效地禁止该应用在美国的使用，而这些限制将在11月12日生效。此前，旧金山的一名联邦法官阻止了类似的限制生效。这些限制原来将禁止使用腾讯控股的微信。政府要求立即实施对这一款中国短信应用的禁令，将于周四举行正式的听证会。而再要为您关注到的则是美国时政方面的更多消息。根据来自彭博社的报道，国会在大选前刺激美国经济达成协议的机会已经彻底结束。财政部长穆努钦周三指出，政治动态破坏了长达数月的谈判。他说，在这一点上，在大选前完成一些重要的事情执行起来会很困难，只是考虑到我们现在在细节层面的处理。穆努钦被问到民主党人是否出于乐观，就是他们将在11月3日赢得参议院的多数席位，并能够在没有给总统川普现在在竞选中吹捧的任何东西的情况下，加快通过自己的法案。而财政部长表示，这的确是现实的一部分。他在与众议院议长佩洛西所进行的一系列漫长的通话中未能达成协议之后，发表了上述言论。虽然穆努钦表示他希望参议院的多数党领袖米奇·麦康奈尔的最新想法，也就是下周就一项帮助小企业的狭义法案进行投票，可以得到两党支持，但是民主党领导人表示对这样的零碎法案没有胃口。无法将数月的谈判进行到底，已经引发了越来越多的紧张局势。现在两个阵营都看到了内部紧张局势的上升，因为明显不会有一个支出法案可以拿给公众。投资者越来越关注到这一点。标准普尔500指数周三走向下跌，截至中午已经下跌了 0.7%。在麦康奈尔周二公布他的计划后，川普总统在推特上面表示，国会应该大干一场，否则就回家算了。而民主党人也看到了自己的窘境。佩洛西在周二下午接受 CNN 采访时，当被问及少数民主党人敦促他重新审视川普政府所提出的 1.8 万亿美元的刺激方案时，他变得非常的愤怒。他说，他们不知道具体内容。他说，民主党人现在呼吁达成协议，他们不是在谈判中。他说，他不会让一个完美的协议阻碍得到一个好的协议，因为我们甚至还没有接近好的协议。而穆努钦周三在米尔肯研究所的一次活动中发表了评论，显示他现在加入了麦康奈尔的阵营。
参议院共和党领袖上周表示，距离选举很近，对所需内容的意见分歧仍然相当大。佩洛西周二在电话中警告他的众议院同事，根据白宫目前的协议，民主党的优先事项将被大大削减。3位与会者表示，在川普总统大干一场的推特之后，他告诉同事们，民主党方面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加有筹码。而佩洛西一直坚持2.2万亿美元的法案，双方在一些政策问题上仍然存在很大分歧，包括如何部署医保援助，以及向州政府和地方政府分配税收抵免还有援助。另外一个症结是，白宫方面缺乏对病毒国家战略测试计划必要性的相关对策。姆努钦的发言人还有佩洛西的发言人在通过电话交谈了1个小时后，在推特上面表示，工作人员将继续交换文件，而2位负责人明天将再次通话。发言人表示，最近一次通话富有成效，而姆努钦也说正在取得进展，但是仍然相差很大。白宫新闻秘书在推特上面补充了交易的迹象，他说，参议院民主党人现在说，我们应该专注于救济美国人民，他们应该把电话直接打给佩洛西。而在川普将提案从1.6万亿美元进行扩大后，议长正在寻求打消民主党人不安情绪的更多举措。有人鼓励他干脆达成协议算了。加州民主党代表卡纳在推特上面写道，有需要的人不能等到2月，1.8万亿也是重要的，他已经超过了奥巴马刺激计划的2倍。而佩洛西在接受采访时说，这并不是我们需要做的事情。好了，以上就是本期的华尔街电视、华尔街网报的主要内容，希望你喜欢并继续关注华尔街电视的其他节目。观众朋友们好，现在是美国东部时间10月14日，现在是华尔街电视、华尔街网报今天第4期节目。在本期节目中，我们将继续为您带来有关中国以及世界的最新消息，请记得为节目点赞，并且要订阅我们的频道。今天首先要为您关注到的仍然是美国政治最大的新闻。此前，根据来自纽约邮报的报道，亨特·拜登在特拉华州的一家电脑店投递了一台笔记本电脑进行维修，而该设备上有一些电子邮件和照片，引起了外界的关注。而现在，将亨特的笔记本电脑送给鲁迪·朱利安尼的男子接受媒体采访，提供了更多线索。这样的证据立即是受到了怀疑，媒体普遍认为，从时间上看，整个情节太过离奇，在大选前不到3周的时候就出现了这样的新闻。而同时，这一台笔记本电脑到底是从何人手中落入何人手中，众人说法也不一致。电脑维修店的老板说，他在交出设备之前复制了一份硬盘，后来把它交给了前市长鲁迪·朱利安尼的律师罗伯特·科斯特洛。报道表示，拜登的儿子正在安排他所服务的一家乌克兰能源公司的高层管理人员与时任副总统的父亲会面，但是拜登的竞选团队表示，并没有安全这样的会面。在周三下午，著名媒体的记者与这家店的老板进行了交谈。这个人的名字叫做约翰·保罗·麦克艾萨克，他住在特拉华州的威尔明顿。而现在，媒体普遍公布了长达1小时采访的问答录音。麦克艾萨克在整个过程中显得非常紧张，好几次他表示，我害怕自己还有他所爱的人的生命可能会受到威胁。但是他似乎对笔记本电脑到底如何到达他的店面，还有从店面如何消失的时间线没有明确把握。他表示，弹劾川普总统是一个虚伪的假象。根据社交媒体的帖子显示，这一位叫做艾萨克的人是川普总统的狂热支持者，在2016年的时候投他一票。麦克艾萨克表示，他的身体状况有一些问题，让他没有办法看到是谁把笔记本电脑拿到这里的，但是他相信是亨特·拜登的，因为上面有一个关于博拜登基金会有关的贴纸。他表示，亨特·拜登实际上扔下了3台笔记本电脑进行维修。他说，有这样好的硬件，这是因为拜登的儿子很有钱。在整个采访过程中，麦克艾萨克在几个版本的故事之间来回切换。最开始他说，查看笔记本电脑的文件后，他向执法部门求助，后来又说是联邦调查局向他求助。而有一次，艾萨克表示，他正在就笔记本电脑的事情给联邦调查局的人发邮件。在另外一个时候，他又声称是他提醒联邦调查局注意到该设备的存在后，巴尔的摩办公室的一位特别探员与他联系。后来他又说是 FBI 主动联系了他，要求帮助访问他的硬盘。
麦克艾萨克提到了塞斯里奇的阴谋论，这样的一个阴谋论认为，警方在一次拙劣的抢劫中被谋杀的一位民主党工作人员，实际上是被克林顿的盟友所杀死的，因为他泄露了委员会的电子邮件。但是他说，出于个人保护的目的，他还是拷贝了一份硬盘。他说，他们可能知道我有一个副本，因此想来谋杀我，所以我必须要有多一份存档。麦克艾萨克拒绝回答有关于他的笔记本投递前，或者是在《纽约邮报》发表前他其他的任何时间内是否与鲁迪·朱利安尼曾经有过接触。在被问及他与朱利安尼的关系时，他回答说：“我害怕，我什么都不知道，我处的水太深了。”他似乎意识到自己说的太多了，又说：“啊，该死的，我不应该这样说。”他说：“你所处的水域是非常深的，你想找到一个救生员。”而记者立刻问道：“那么鲁迪·朱利安尼是你的救生员吗？”而他回答说：“我无可奉告。”而这样的一个事件也在美国的舆论界引起了不小的轰动，特别是社交媒体界。脸书公司还有 Twitter 公司在今天都限制了《纽约时报》的文章是把拜登和他的儿子亨特与一家乌克兰能源公司联系起来，而该公司在对川普总统的弹劾调查中有重要作用。美国总统川普以及政治盟友对 Twitter 以及脸书这样的举动做出了愤怒的反应。脸书此前表示将减少这一篇文章的传播，力求在社交媒体的事实核查人员有机会评估其真实性之前减缓其传播速度。而 Twitter 则向点击该文章的人插入了警告。公司后来表示，他采取了阻止报道链接的行为，是因为文章中的一些包含的图片材料违反了 Twitter 有关于共享个人信息还有黑客材料的规则。而川普总统对此表示十分愤怒，他说：“太可怕了，脸书和 Twitter 在《纽约邮报》的文章上撤销了有关于这样的故事。”这是他在前往爱荷华州的集会时在 Twitter 上面写到的。他说：“没有什么比腐败的政客更糟糕的，让我们废除230法案吧。”总统指的是1996年通信法案中的一部分，该法案保护科技公司不因用户在其平台上的内容而被起诉。川普总统在德梅因的集会上使用这篇文章对拜登进行了长时间的攻击。德克萨斯州共和党的参议员克鲁兹则指责这些公司有审查制度。他的办公室在一份声明中表示，他已经给脸书的首席执行官扎克伯格还有 Twitter 的首席执行官多西写信，指控他们试图影响总统选举。另外一位共和党人是密苏里州的乔西·霍利，他在去年抵达华盛顿后，已经成为了美国科技巨头以及影响力的著名批评者。他在推特上面写道：“下周当参议院全体成员返回时，我们应该对我们的法案进行投票，允许美国人起诉科技大公司的，这我们需要采取行动了。”根据《纽约邮报》的报道，该报所说的来自亨特·拜登的电子邮件显示，他将自己的父亲，也就是时任的副总统，介绍给了能源公司的董事会顾问波扎尔斯基，也就是布里斯马的重要任职。年轻的拜登在当地的董事会有所任职。该报告表示，这样的一个通信联络与拜登的说法相矛盾，也就是他没有和儿子谈及他的商业交易。一封据称是来自2015年4月17日的电子邮件显示，这一位乌克兰能源高管感谢亨特的介绍。彭博新闻社没有独立地证实这些邮件的真实性。但是《纽约邮报》也并没有提供证据证明这个会议的确发生了，也没有证明拜登夫妇讨论过此事。纽约邮报表示，这些邮件是来自2019年4月在特拉华州一家维修店的笔记本电脑和硬盘中所恢复的数据。纽约邮报表示，他是从川普总统的私人律师朱利安尼那里获得这些邮件的，而朱利安尼去年试图从乌克兰官员那里获得有关于拜登一家的负面信息，这导致川普总统被美国众议院弹劾。而今年年初，川普总统在参议院的审判中被宣告无罪。川普总统表示，拜登在乌克兰推动罢免该国检察长的行动，是为了让亨特·拜登还有布里斯班公司受益。而在此前9月的时候，美国的财政部制裁了朱利安尼会见的乌克兰人之一，称他是试图干预2020年大选的俄罗斯特工。而拜登的竞选活动则在周三表示，这一位前总统根本不知道所说的高管是谁。纽约邮报表示，这一位人物在2015年4月的邮件中感谢亨特·拜登邀请他去华盛顿。而根据纽约邮报的报道，亨特大概是在1年前所加入董事会的。川普等人对于 Twitter 和脸书的抨击是对科技巨头权力更大冲突的一部分，也是两党政府和立法者越来越愿意惩罚科技公司的一部分。保守派可能会认为，脸书和 Twitter 施加的限制相当于为一个长期的抱怨提供了新的证据，也就是社交媒体平台屏蔽了并且让他们保持沉默。
在周三晚间，川普总统表示，在白宫新闻秘书麦克纳尼在推特上面发表了有关于《纽约邮报》文章后，推特已经锁定了他的个人账户。不过不久，麦克纳尼又在他的白宫账户上发表评论，说审查制度应该受到谴责。而再要为您关注到的是跟中美关系有关的消息，一起来看到来自南华早报的报道。美国政府在周三表示，与被认为对于破坏香港自治负责的人做生意的金融机构有可能会面临制裁。美国财政部表示，美国国务院已经向国会提交了一份报告，确定了国务卿在与财政部长协商后确定的对于中国政府未能履行联合声明或者是基本法规定的义务有重大贡献，或者是试图做出重大作用的外国人士。根据香港自治法的要求，这份报告需要指认香港行政长官林郑月娥等其他这一些曾经被国务院制裁的人对破坏这些义务负有如何责任，并且补充表示，该报告将指认任何明知而与他们进行重大交易的外国金融机构。香港的律政司司长郑若骅还有该市的警务处处长邓炳强也被指认。在周三提交给国会的报告中，香港警务处的处长是唯一一个此前被列入制裁名单但是没被点名的人，现在没有说出他被排除在外的原因。财政部会识别那些明知故犯的与被识别的外国人士进行重大交易的金融机构。这一份制裁声明这样表示。他还说，根据香港金管局的决定，外国金融机构的违法报告将在60天内完成。被确定与制裁人士进行交易的金融机构将在报告公布后30天内必须要求结束任务，否则将面临香港金管局的强制性2次制裁。曾经担任美国驻香港总领事到2019年7月的人表示，财政部对其外国金融机构制裁设置了相当高的门槛。他表示，财政部有可能会发现外国金融机构早已清理门户了。在北京对香港实施全面的国家安全法后，美国总统川普在7月签署了相关法案，使其成为法律，同时还发布了行政命令，终止香港的优惠待遇。国家安全法将颠覆分裂、恐怖主义还有勾结外国等4类行为定为刑事犯罪，并允许北京在一些情况下将嫌疑人引渡到大陆。被发现违反香港资产管理条例的外国金融机构面临的制裁将包括禁止与美国同行进行外汇交易，美国财政部还可以阻止美国实体购买受制裁机构所发行的股票或者是债务。而最后再要为您关注到的，则是发表在人民日报上第7版的一篇文章，叫做《告台湾情治部门书，站在历史的正确一边》。文章开篇就说，近期媒体公开报道了国家安全机关组织实施迅雷2020专项行动的有关情况，说从披露内容来看，这是国家安全机关针对台湾当局以及间谍情报的重拳出击。此次专项行动一共破获了数百起台湾间谍窃密案件，抓获了一大批台湾间谍以及运用人员，打到了多个台湾间谍机关针对祖国大陆部件的间谍情报网络。从2018年的100余起到2020年的数百起，案件数字的攀升背后反映出的是台湾当局以及间谍情报机关困兽犹斗，几乎疯狂地对大陆实施各类渗透破坏情况。其中还说，现在台湾海峡已经被列入重大形势恶化地区，将心比心，两岸人民都不愿兵戎相见，但是如果不幸战事爆发，那么罪魁祸首必定是台独。需警惕的是，战事未发，情报先行，台湾不仅把祖国大陆当成攻击目标开展情报活动，近年来更沦为蔡英文当局党同伐异、铲除异己、推动台独路线的工具。对内借助修订国安5法，出台反渗透法，大搞绿色恐怖；而对外奉行金钱外交、情报外交，甘当棋子，不惜出卖国家主权和台湾人民的切身利益，以换取美国和西方的庇护。其中还说，在这种情况下，台湾情治部门军心涣散、人心分离、士气低落，各为其主，各自为战，卖官鬻爵，欺上瞒下，贪墨经费，坑蒙拐骗，情报造假，一派穷途末路之乱象。饶是如此，情报部门个别人物还叫嚣着要协助台军构建所谓不对称战斗力，妄图阻挡历史前进的滚滚车轮。
而这一篇人民日报的文章中还说，我们要正告台湾情治部门中的顽固分子，玩火自焚只有死路一条，弃暗投明才是人间正道。对那些冥顽不化、死不悔改、继续分裂的人，我们要紧盯不放，穷追误获，一直到底。青山遮不住，毕竟东流去。希望这些顽固分子认清形势，早早收手，回头是岸，莫要徘徊歧途，自寻绝路，勿谓言之不预也。好了，以上就是本期的华尔街电视、华尔街网报的最新内容，希望你喜欢，并继续关注华尔街电视的其他节目。